的愁，这一次握紧命运绝不低头。天黑已难受，无谓的梦等谁成就？风雨聚散，孤帆摇曳的浮游。身份在荆棘中孤身的花朵，鲜艳被刺破，却让我渡边界上出逆风飞翔的轮廓。穿过心的万物生长，就算梦被忘，抚平汹涌的巨浪，冲破心的深山跌宕，有勇气抵抗，拥抱宿命的印章，为爱才有光，为爱肆意疯，穿过心的万物生长，有勇气抵抗，拥抱宿命的印章，为爱才有光。大家手上的活都做得怎么样了？做完了。做完了就去休息吧。是。张姑娘，你也别做了，去休息吧。姑娘，我手笨，做的慢了些，你千万别撵我走啊！没事儿，虽然慢了些，但做得很精细。姑娘，你快回去睡了吧，我把这些做完。行，那你做完这些，赶紧去休息啊。这么大人了，成什么样子了？爹，你看见那个姓燕的没有？今天这大姑娘护她跟护奸夫一样，净不给我脸。你还有脸说？你长得也不差呀，你就争点气吧，用点手段，把那花指丫头给拿下喽。这花家的万贯家产，不都是咱姓李的了吗？啊，这种女人送给我都不要，整日不是在外面跑，就在家里算，想想都没劲儿。你还挑三拣四，你以为你是太子爷啊？这何府上下，谁能看得上你？怎么就看不上我啊？谁敢看不上我啊？你敢看不上我？这么辛苦啊，眼睛都熬坏了吧？我不辛苦。小丫头，我告诉你，我爹是这的护院总管，你如敢叫出声，先挨30棍子，再撵出去。不信，你可以试试。求求你，求求你饶了我吧！你别哭呀，你长得这么标致，要是跟了我，你还用吃这种苦吗？我能养活自己，
你们这些小蹄子，连你都看不上我，小爷今晚没空跟你废话。我干什么？又来一个小妞。李继宗，你做什么？大姑娘，你误会了，是这个小贱人约我来的。你还敢不认？小贱人，你想好了再说话。你告诉我你认得他吗？姑娘，你快走吧，你别管我了，我怕连累你。连累我什么？我怕到时候挨板子，再把我撵出去，让管事的知道了。我就是管事的。李继宗，你还有王法吗？大姑娘这话就不好听了。外边的王法是什么，那都无所谓。这府上的王法呀，哎呦，就靠我们爷儿俩了。之前我跟您说过，这世道不太平。这府上进几个匪贼，伤几条人命，哟，那是很正常的事儿。李贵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是想要灭口吗？您是个聪明人，您不能一时冲动，哎，被这个小丫头片子给蒙蔽了。我们家继宗啊，还是个孩子，这不能让这个小姑娘给勾引了。这犯这错，这不是个错呀。李护院颠倒黑白的本事，倒比看家护院的强。哎呦，臭小子，睡个女人呢，头昏脑胀，没出息。爹，我现在就揍这两个小贱人！父子不做人，我会把他们送去官府。谁想跟着进官府的，只管动手。今日之事，李贵是恶手，与你们无关。以后你们在花家，花家从前对你们怎么样，今后也会如此。大人让不要吩咐！大人让不要吩咐！把他们给我绑起来！谁敢？打100仗，绑进柴房，明日送官。是。你刚来花家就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是我失职，也是花家对不住你。等天亮了就送你回家。这些衣服和钱你就收下，希望能弥补一二。迎春，备车吧。好。姑娘，我想留下。你不怕吗？别赶我走，好不好？我没有家。快起来！你没有做错什么，为何要赶你走？若是从前的东家，他们都不肯信我，他们都知道了，我以后可怎么活呀？好了，不哭啊，没有人会说你的。你们俩
小丫头，你别怕，你就当出了门踩了狗屎了。我刚才在外面看到他们俩了，被打得烂乎乎的，爬都爬不起来了。我叫福东，你饿不饿？我一会儿去给你盛点热汤饭。我哪也不去了，我哪也不去了。好，那就对长长久久的留下来，同我们大家在一起。姑娘，我想有个名字，你能帮我取个名字吗？那这样吧，他叫迎春，他叫鲍夏，他叫福东，你就叫念秋，好不好？念秋，好，好，太好了，这下总算是四角俱全了。今晚你就跟我睡一屋吧，等天亮了我再给你铺床。嗯。你先去睡吧。怎么还没睡？怎么样了？哦，他只是受了些惊吓，没有什么伤，你就让他们该去休息了。我说你，我能有什么事啊？说起来还要谢谢你，要不是你给了我这个小玩意儿，要不是我送了你这个小玩意儿，让你觉得心里有了依靠，你冲上去之前还得多思量半刻。我真想不明白了，今天那两父子算是豁出去了，就算杀人灭口也不奇怪，你都不知道怕吗？以前祖父也常问我，是不是天生少根筋，老虎的胡须都敢爬。小时候不懂事，怕的更少，长大了懂得多了，反而胆子小了。从前我害怕自己做不好闺阁淑女，让祖父失望，让花家丢脸。长大后，我怕自己担不起长家的大任，辜负祖母他们的信任。哪怕现在回城里，我还是觉得如履薄冰。我母亲每晚都睡不安然的，她生怕一醒来就又重新饥寒交迫。他们比我更怕，所以我不能怕。是我把他们带回来的，我得护住他们。花枝，我说错了。光嘴上赔不是可不行。那从明日起，我便从头教你如何使用这袖剑，再教你些拳脚防身，可好？早点休息吧，明天我召集护院，重新给他们立立规矩。你既聘我做武先生，应该也有这层思虑在吧？那就多谢燕先生。花枝，你想要护住他们，我便来护着你。至少，在我离开之前。哎呀，终于把那个姓李的给打发走了，我这心里呀也踏实多了。哎呀，可不嘛！可是咱们要重新雇一个人，又不知道他的人品如何。哎呀，这老天也怪，把男人都生得高高大大的，咱们又敌不过。你这话可不对啊！我看你们家大姑娘一个人可以抵好几个男子呢。我要是不来啊，都不知道二婶在背地里夸我呢。我正在跟你娘商量聘请护院的事儿，正犯愁呢。你说这知人知面不知心，万一再请来一个跟李贵啊、李健似的，怎么办呢？二婶放心，我同燕先生说好了，他在咱们家里当一天武先生，就顺便看一天护院，我多开一份工钱就是了。真的？哎呦，阿弥陀佛！要不说咱们家运道好呢，这么齐整的一个郎君，又是芍药的亲哥哥，竟然愿意在咱们家做2份差事。大姑娘，你可得千万把他留住了。对呢，对呢，我给燕先生做2身新袍子，你亲自给他送去。听婶子的。让鲍夏再去买2双鞋，多买几斤好茶叶。你平日里啊得打听他爱吃什么，爱用什么，对症下药才好。你年纪轻，人情世故不太懂，万一真的把他得罪了，他心凉了要走了，可就……二婶，我去帮你看看伯礼上课吧。哦，去，
我们说的话你可得记着啊。站好。哎呀，苑先生，你不是武先生吗？怎么只教我们扎马步？是啊。那你想学什么呀？飞檐走壁、劈山碎石，我还想去飞剑呀。我也想飞剑。可以。好了，可以学飞剑了。但也得先扎马步。哦，还要扎马步。无论想学什么，都得先把步子给扎稳。怎么有空过来？那再忙也不能冷落燕先生啊！万一你心生幽怨，一走了之了怎么办？那就要看东家对我怎么样了。就一个橘子啊！多谢东家，教你用袖剑。问老夫人安，我带念秋丫头过来给您过目。快起来吧，有话站着说，以后啊都少跪。老祖宗叫你起来呢。看上去是个俊俏的姑娘啊，你们都在芷姑娘身边，她平日里大事清楚，小事糊涂，衣食寒冷都不挂在心上，那心思啊都拧成一死疙瘩了。你们多帮衬她，照顾她，啊。是，老夫人。去吧。快走吧。听说那天救这姑娘的是你家兄长，如今还在府上做武先生。嗯，是我哥哥，我哥哥可喜欢花姐姐。手得放平，往这摆，手掌得往上，不然扎手上。往上一点，放松。对，往上。这样吗？嗯。发射。不错，继续。没事，继续。歇一会儿，吃点东西。吃吧。特意挑了个最大的给你，你自己怎么不吃啊？梨可不能分着吃。今天练得不错，但以后也要每日勤加练习。那个大家伙的脾气可真好。被他踢断腿的人没有10个也有8个，也就看你顺眼。燕先生可真是会变着花样拍东家的马屁啊！那是啊，要是冷落了东家，我饭碗不就没了？要不你教我骑马吧？怎么突然想学这个？当初祖父他们出城的时候，倘若我会骑马，就能早些见到他们，多说上几句话。而且我也迟早要去北地的嘛，我还想去很多更远的地方。如果我会骑马，我一个人哪儿都能去。当初让祖父教我，可他是个书生，也只会坐车坐轿。别拉这儿，要拉住缰绳。不行啊，我一拉住他就摇头晃脑的，我会掉下去的。
不会掉的。这坐在马上的是我，掉下去也不是你啊。行，即便你掉下去，我也能接住你。嗯。哎。 没骗你吧？燕西，玉，你吹口哨干嘛？我学你啊。你学的不像，马都听糊涂了。那你也没有教我啊。下次教你。 怎么样，还敢骑吗？这骑马的感觉，就好像在驾驭海浪。现在不怕摔了？怕摔也要学。那要不要再骑2圈？好啊。这儿。 祖母，哥哥，祖母，你怎么来了？这就是那位武先生吧？他就是我哥哥。我让叶先生教我骑马，没有想到我一坐上去，马就跑起来了。这马烈得很，除了我之外，不服任何人管束。你今天是不是还没有跟护院们训话？哦，芷姑娘不说我倒忘了，老夫人，失陪了。且慢，转一圈我瞧瞧。去吧。告辞。我跟你一起去，哥哥。哥哥，我刚刚看你跟花姐姐骑马好厉害，以后带我一起骑吧，你教教我。哥哥，你慢点。祖母，都怪我。都怪你什么？是匹好马。祖母，这燕先生的马脾气不好，你离远一些。不用那么紧张，你呀就是绷得太紧了，像根弓弦子似的，硬邦邦的。那马一动，你不就摇摇晃晃了？先松下来。你看给咱们后厨送货的那驼马了吗？他身上那个带子是软的，挂在马身上。就是稳稳当当的。如果是个硬邦邦的硬棍子，那马一动，它不就掉地下了吗？要学御马呀，先记住一条，手里的缰绳，无论如何遇到什么事儿，都不能扔掉它，不能扔掉把握方向的决心。无论是御马、御人还是御事儿，
都要学会顺势而行，求得一个张弛有度。这马的力量大，你的力量小，要学会借力借势，才能4两拨千斤。祖母，你怎么知道这些？你只当我是深宅大院里什么事儿都不会做的老妇人是吗？我又不是生来就这么老。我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偏爱骑烈马喝烈酒，全皇城的少年郎都追不上我。是匹好马。我年少的时候，侯府的大门可关不住我。我娘一个不留神，我就骑着我那桃花丛到郊外打猎去。那踏雪生汗珠，鞍蹄卷旋毛，真是一匹漂亮的好马。哎，那回我那桃花丛被大风迷了眼，误打误撞就跑到一个破屋边上。我也进那破屋去避风了。你怕什么？我又不吃了你。那后来呢？那人是谁？成了你祖父。给你的这是什么？暖手桶啊，你快试试，是用野兔子皮做的，可暖和了。是前些天我亲自打来的野兔子，亲手缝制的。你怎么能杀生呢？你不要送了，我送别人了。别，多谢姑娘。不用谢。谁能想到，我就陪上了一辈子。我还以为是祖父中举之后才与祖母有了婚约。那都没意思，绑下赘婿的事儿，我不屑做。我的父亲是侯爵，母亲是郡主，我喜欢上一个穷小子，结果在府里闹得翻天覆地。但很快，你祖父就考上了状元，彻底没话说了。那要是没有中榜呢？祖母还看得上祖父吗？没考上也没什么呀，我都想过，大不了我就跟他私奔，天大地大，还能饿死我们俩不成？我看上他的也不是什么才学、功名，是人品和气质，都不是。我是看着他，我那天进那破屋子里啊，哎呦，有长得这么俊俏的小郎君，我的心就……祖母心在那儿，就是在这儿跳的，蹦蹦蹦大跳。后来我跟你祖父一路走来，他的官越做越大，子女们也都长大成人了，我就从侯府的小女儿，变成了花家的老夫人。整日里，我要严肃，要公正，还要不苟言笑，也不能出去打猎饮酒，不能玩。那以后我陪祖母喝酒。不喝了，小少爷说了，不能喝。孩子，别听那些闲人的胡言乱语，看什么家世门第，
虔诚功名，那是寻郎君吗？那是做买卖。要是有一天有一个人让你的心也在这儿砰砰的跳，记住了啊，那就是他。就是他。你喜欢那武先生吗？祖母，我没想过这些。你是个聪明孩子，问问自己的内心究竟是怎么想的。我每一次遇见他，我心里都很高兴。他来见芍药，我就总想同他说话。有些话我也只想同他讲，我也不为了问什么，就是想说给他听。那这就对了。我觉得我心里是喜欢他的，但我现在是花家的当家人，百废待兴，我不能向他许诺什么。这你就想错了，记住了，无论为了多少人，无论是多大的事儿，莫要负了青春。倘若有一日你心里有了答案，无论是谁，只管来告诉祖母，我要亲手为你置办嫁妆，要高高兴兴、风风光光的送你出嫁。芷儿明白了。刚才我已经相看过了，是个高挑俊朗的小郎君，只是比你祖父略差了那么一点点。那是。啊，对了，小少爷跟我说，那穆先生讲课晦涩难懂。我知道，我已经在抓紧时间找些年轻的先生了，只是还没有找到合适的。好，那你就去忙吧，我再坐会儿。再来。刚才你看见他们俩骑马的样子了？照这个学法，3年5年他也学不会呀，那心思就没在那马上。你说的是。把那后生叫来，我有话要问他。老夫人，今日我不问你前程，也不问你出身，只问你一句：你对我家芷姑娘如何想法？如何想，如何说便是。她有胸襟，有胆识，胜过世间千万人。就这些。她心中无浊气，有静气。沉似水，静如风。倒是看出几分芷儿的性情。不过，你没说实话。老夫人想听什么？不是我想听什么，是你在想什么。我是芷儿的祖母，今日就倚老卖老，问你这一遭。晏先生，你不必急着回答我只望你好好想一想，问问自己的心，什么时候有了答案，想明白了，不用告诉我，该告诉谁，你知道。好。芷儿是个外热内冷的孩子，望你不要让她等得太久，更不能骗她。你还笑？方才你见到祖母，就像老鼠见了猫，没有想到没少胳膊少腿就回来了。祖母动气没有？她怎么同你说的？她可能年纪大了吧，这眼神不太好，居然夸你长得还不错。啊，那大姑娘年纪轻轻，眼神好，怎么什么都没看出来？以前倒是没有仔细看，今日定睛一看啊，
长得还不赖。那这马，没人还骑不起啊？可千万别再被祖母撞见了。燕西，你对我是怎么想的？好好查一查，看看太后和花家到底是何种勾连。侄儿是个外热内冷的孩子，望你不要让他等得太久，更不能骗他。我当你是知己。知己是。自我回皇都来，你是我交到的唯一一个，也是第一个朋友。我也是。我还有事，我先走了。落在心上的花，比雪更无暇。纷飞随意飘洒，都是你的模样。相伴过繁华和荒凉，做彼此身后故乡，和世界对抗，不管路多长。花纸，知己难道还不够吗？姑娘，我来吧。不用，我自己来就行。姑娘，你都不知道，这小秋子啊，整日比那采花蜜的疯子都要忙。我看你这么大一间屋子，根本就不够他收拾的。念秋，你别做这些杂事。你看这个家里，迎春能管事，福多能掌厨，鲍夏呢又馋又懒，不思进取，整日就跟着我进进出出的。所以我身边不缺伺候的人。你自己想做什么？你想过吗？姑娘，你袖怎么坏了？就你眼尖。姑娘，衣服缝好了。这袖子怎么都没有缝补的痕迹啊？我是用丝线补起来的，横着152根纬线，纵着97根经线织起来的。从1到万这几个字很好记。从今日开始，我每晚都教你算账。你去找鲍夏，他那几个墨水教你识字是足够的。我不识字。不要紧，你缝补的这么好，连线都记得清楚，说明你专心、细心还有耐心。有了这3心，做起事来一定事半功倍。可是别可是了，咱们试一试。你若做得好，我有大事情要交给你。
现在这生意真是不好做啊。对，是啊。这样都挤在一处，谁家生意会好啊？而且一进来就阴气森森的，难怪没有人烟。迎春，你从这第一家铺子一家一家的谈转卖的价钱，这3家都要好好的谈。姑娘，你是要在这里租铺子啊？好吧，我看这几家铺子左右是做不下去了，那我便狮子大开口，拿个好价。哎，芍药，别乱跑！福德姐姐，你抓太紧了，我没乱跑。外面人杂，芍药你乖乖跟好我们，要不然下回就不带你出来采买了。那不行，我帮你磨地来子，我不惹事。芍药乖，走。哎，福东，好好的怎么要采买新材料呀？这后厨又增加了几10号生面孔，买这么多卖给谁呀？姑娘自有她的主意，走吧。哎，你们看那辆马车，好像是花季的。哎，那不就是花大姑娘吗？还跟着2个丫鬟。听说那花家大姑娘长得如花似玉，你们见过没有？那是你们没识月。她当初在街边摆摊写字的时候我就见过，长得特好看。一个卖点心的有什么好看？不就是把我哥害得那么惨的那个狐狸精吗？哎，不如这样，哥儿几个给你壮胆，一会儿咱们过去，你先骂他一顿。哎，沈衙内，你是不是不敢呀？这有什么不敢的呀？我今天就当是为民除害了。哎，别喝了，别喝了，快走，走。那个简单我也会做，这么厉害呀！花大姑娘，哎，好啊，交个朋友，玩会儿。快走，快走！什么人呢？跟我们家小鸡小鸭似的，光跟人还叫。别走啊！哎呀，还不如咱家小鸡小鸭呢。他们把你当成了你花姐姐，故意想欺负咱，赶紧走。啊！哎，他们欺负花姐姐。小妹，他不走了，是不是看上你了？快去找他。就是。不荒一秋天，不老一株茶。天落水，鸟吃虫，鸡流飞。心血为冠，心力为盖。茶叶或粗浅，滋味乃春天。啊，明前夕，菜少许。啊，公平传烂漫。不荒一秋天，不老一株茶。天落水，鸟吃虫，鸡流飞。心血为冠，心力为干。茶叶或粗浅。